人自己好好做人做事，神自然会保佑，否则求神也是徒然。这个才是真正的正心。天道无亲，天地是不仁的，但是他常与善人，他常常照顾好人，所以你一定要靠自己。你做到让老天来照顾你，你就成功；你做到老天不照顾你，你要反省自己。老天让你受各种不同的引诱，是来考验你的。你千万记住我这句话，你有那个定力，你就会得到你的果报。你定力不好，你不要怨任何人。从现在开始，我再说一遍，上天是用金钱、用财富来考验我们每一个人。见利忘义，见钱眼开，这都是经不起考验的人。钱财是工具，不是目的。中国有句老话叫做吉人自有天相，这里的天相就是上天的帮助。天佑善人，道德经言天道无亲，常与善人，意思是天道公正，从来没有偏私，却总会眷顾帮助善良的人。善良的人总能得到应有的福报。上苍正在偷偷奖励那些善良的人，你永远不会知道，你一个小小的善举会给你带来怎样的好运。为什么古人说行善可以改变命运？那什么才叫真正的行善呢？我们来听个故事。唐朝天宝年间，有一个姓惠的官宦世家，到了惠恩英的这一辈，人丁稀少，就剩他一个独苗。惠恩英从小体弱多病，父母便将他送到寺庙里寄养，成为俗家弟子。到了16岁以后，还俗回家娶了妻子。因为只有这么一个独苗，父亲便不让他为官，当起了富家翁。惠恩因结婚多年，一直无出，可把他急坏了，四处求神告佛。终于在他30岁这一年，老婆生了一个儿子。可是儿子出生后一直啼哭不止。到了第3天，惠恩因去拜见了老方丈，讲了缘由，询问原因。惠恩因从小寄养在这个寺庙里，故此与老方丈相熟，称呼他为师傅。老方丈笑着说：“你这个儿子大有来头，带我去劝他一劝。”老方丈来到惠家，拍着婴儿的额头说道：“你已经如愿以偿，还哭个什么呢？”婴儿的哭声戛然而止。惠恩因恳请老方丈给儿子赐名。老方丈想了想，取名化无，意思是大事化小，小事化无。惠恩因大喜，把老方丈请到厅堂里用茶叙话，问起他为什么说儿子大有来头。老方丈笑而不语。惠化无刚过1岁便得了怪病，时好时坏，需要经常吃药，而且吃的都是好药，光人参就不是一个小数目。等到惠化无5岁时，惠恩因便想效仿自己小时候，把他送到寺庙里寄养，却被老方丈婉言拒绝。惠恩因气愤不过：“我家是寺庙里的大施主，
每一年都要捐赠几千两银子香火，如今有求于你，却不给情面，便指责了老方丈几句。老方丈的脸上红一阵白一阵，叹口气说道：也罢，我告诉你原因吧。慧化无是来败家的，慧家命中注定会败在他手里。他的怪病主要是消耗钱财的，与体质无关，故此不能寄养在寺庙里。慧家的祖上做官，为了敛财，做过许多伤天害理之事，影响了慧家的气数。到了你这一代，人丁稀少，身体欠佳，就是气数使然。你爷爷在朝中当高官时，与姓卢的高官不和，两人相互倾轧，最终慧恩因的爷爷占了上风，将卢高官参倒，卢高官被斩首，家产超没，后代沦落到在乡里耕种为生。卢高官死后，魂魄在阴间四处告状，要求回到阳世报仇。可是阴间早有安排，对慧家已经实施了惩罚。卢高官不服，层层上告，从冥界一直告到天界，最终被批准投身到慧家，败光慧家所有家产，让慧家后继无人。讲完缘由，老方长叹口气说道：万事皆有因果，一饮一啄，莫非前定，故此老衲无能为力，爱莫能助。慧恩因听完，心里沉甸甸的，垂头丧气地回到家里，闭门不出，苦思了3天3夜，头发也白了一圈。想不到慧家苦心经营了几代人，却要毁在儿子的手里，一切都成枉然。他从小在寺庙里长大，受到佛法的熏陶，3天后忽然顿悟，既然一切都是身外之物，又何必念念不舍呢？他原来一直以为勤俭持家是一种美德，如今看透了生死明理，便开始捐献家财。与其让儿子败光，不如拿来做一些好事。于是慧恩因懒得打理家产，把家产委托给管家管理，自己则热衷于建桥修路，救济穷人，捐钱捐物从不吝啬。而且他还找到卢高官的后人，赠送了许多财物，让他家后人读得起书。慧化无长到7岁时成为一名顽童，不愿读书，总是偷跑到外面和乡间顽童们厮混。有一天，几个人玩火，慧化无点燃了草垛，引起火灾，烧毁了10几间房屋。村民们找到慧家要求赔偿，慧恩因心知肚明，这才是报应的开始。他没有责怪慧化无，拿出钱财给每户村民建造了几间大瓦房。村民们因祸得福，也就不去官府上告了。有时候慧恩因默默地看着慧化无，猜测不透下一步，他会闯出什么祸事来。到了第2年，北方闹起了灾荒，涌进来好多难民，大街小巷里都是饥饿之人。慧恩因召集全家做出决定，施舍钱财，救济难民。
惠恩因留下3000两银子和一个米仓作为家用，剩下的所有银子和米仓都拿来开设粥棚，施舍给难民米粥，还买下不少棉衣施舍给难民们，一直到来年开春，难民们都回去耕种了，惠恩因的家财已经消耗了10之8九。过了1年，惠化无的身体忽然好了起来，性情大变，开始静心读书。此时惠家虽然元气大伤，但是瘦死的骆驼架子比马大，供惠化无读书还是绰绰有余的。惠恩因早已心死，对惠化无是不抱希望的，也就不去督促他的学业。不过先生很喜欢这个学生，常常在惠恩因面前夸奖惠化无早晚会成大器。惠恩因根本不放在心上，唯一让他欣慰的是，这以后惠化无再也没有闯祸。惠化无学有所成，一路科举考下来，20出头便中了进士。因为他是官宦世家，得到朝廷重用，留在朝中为官，娶了高官之女为妻。后来惠恩因和老方丈闲谈，说起往事，老方丈感叹说，世事变幻无常，惠化无的命运得到改变，惠家得以延续香火，都是你舍弃家财做善事，种下了善因。惠恩因问道，既然做善事能够改变命运，为何当初你不告诉我？老方丈笑着说，做善事确实能积累阴德，改变命运，但是必须是发自内心去做善事。如果抱着目的去做善事，不是真心而为，反倒会徒劳无功。惠恩因心内恍然，善心也有真假。如果当初抱着做善事改变命运的心思去做善事，上天是不会给他惊喜的。有缘人，善之为用，不求回报，一求回报，即非善也。真正行善之事是不求回报的，一求回报就不是真善。在生活的漫漫征途中，玄学的智慧犹如一盏明灯，为我们照亮前行的道路。它提醒着我们，若能以正确的方式处事，老天也会庇佑我们。如果你能觉醒，就能发现，真正的慈悲不是一味的行善救人，而是全然地接受自己内在的阴影，以无分别心的存在，去唤醒众生或帮助众生觉醒。正如《心经》中所说，心无挂碍，无挂碍故，无有恐怖，远离颠倒梦想，究竟涅槃。当我们能够正视自己内心的阴暗面，不再逃避和抗拒，才能达到内心的平静与安宁。这种对自我的全然接纳，并非是对自身缺点的纵容，而是以一种平和的心态去理解和转化。只有这样，我们才能以平等无分别的心去帮助他人觉醒，传递真正的慈悲与智慧。看一个人到底是不是对的人，其实很简单，只需秉持真诚。越是真诚，越能明晰谁不真诚。
越能洞察此人究竟是在助自己成就，还是在肆意消耗。维摩诘所说经里讲，真心是道场，以真诚的心去对待他人和生活，我们就能更敏锐地分辨是非善恶。真诚让我们不被虚伪所蒙蔽，能够清晰地看到他人对我们的影响是积极还是消极。一个真诚的人能够吸引志同道合的伙伴，共同走向成长与进步。一个人最为理想的出路，并非依附他人，而是将自身锤炼的强大且睿智，以适配这世间的一切美好。财富会涌向富有爱心之人，幸福会馈赠不缺爱之辈，福报会垂青积善之家。正如佛说《阿弥陀经》所云，不可以少善根福德因缘，得生彼国。我们只有通过自身的努力和积累善德，才能迎来美好的人生。依赖他人往往是脆弱和不稳定的，只有自己变得强大且充满智慧，才能真正把握命运的舵，吸引财富、幸福和福报的降临。当你察觉一切皆是为了来完善自己，给自己查漏补缺，你就会感恩天地宇宙一直善待着自己。不存在任何所谓与自己作对的人事物。金刚经中有言，一切法无我，得成于人。当我们以宽容和感恩的心态面对生活中的挫折和困难，将其视为自我完善的机会，便能消除内心的嗔恨和抱怨。感恩让我们看到生活中的美好和善意，即使遭遇困境，也能坚信这是宇宙对我们的考验和磨砺，从而更加坚定地前行。用溢出来的爱去爱别人，你才不会内耗；用溢出来的善去善待别人，你才不会痛苦。正如《心经》所讲，舍利子，色不异空，空不异色，色即是空，空即是色。受想行识，亦复如是。当我们心中充满了爱和善，不再执着于自我的得失和痛苦，就能超越内心的纠结和消耗，将爱与善无私地给予他人。我们不仅能收获内心的宁静与喜悦，也能在人与人之间传递温暖和力量。老天会保佑该保佑的人，所谓天助，最终都会表现为人助。在生活的舞台上，我们要相信因果报应的法则，只要我们心怀善念，努力修行，以智慧和慈悲去面对生活，就一定能得到老天的庇佑。而这种庇佑往往会通过他人的帮助和支持体现出来，让我们秉持玄学的智慧，以积极的心态和善良的行为去书写自己美好的人生篇章。在人生的道路上，让我们牢记这些玄学的启示，以一颗虔诚的心去践行，相信老天会在我们努力的道路上洒下庇佑的光辉，引领我们走向更加美好的未来。有缘人，老天给你赐福之前一定会提醒你，一定要知道，一个人有福报的前提，
一定是他配得上这个福。一个人能吃到什么，能享受什么，能变现什么，都是自己和老天的能量兑换。所谓量大福大，如果一个人的碗太小了，容器太小了，装什么都会溢出来。老天想给你什么，不当回事的人很快花完。那么有段时间下一个东西可能就兑不出来，这就还要积更大的德去兑换。因此凡是你收获的，一定是在即将要给你福报之前，你没有兑换的，一直深藏的那个东西爆发出来了。当一件事不得不到了那个点，那个时间就会自然而然地找到你。比如兑换出婚姻，兑换出健康，兑换出财富。有的人一直不兑换，到老的时候忽然一鸣惊人。有的人说这是大器晚成，殊不知是他的功德到了。年轻时节约惜福的人，到老了自然有好运，这才是命运的因果。正因如此，自己修自己的，不用看别人得了多少，花了多少，慢慢的总会有余留。人的出身的确很重要，但后天的努力更重要，毅力同样更重要。勤能补缺，勤就是一个功德，一个很多人可能都不能坚持下来的品德。贵人的确重要，但贵人来之前，一定是自己熬过去一段时光。每一个人都是在第7年后会迎来一点点转机和好运，这是上天给予的一个时间表。如果一件事坚持了7年以上，是一定有回报的。每个人真的是有自己的时间表和生活方式的，自己因为了解自己，所以不要轻易去动自己的气数，或是提前透支。特别是当你发现本来你运气还行，有点小命，也挺聪明，千万不要用心眼，容易吃大亏。上天总会在你需要的时候安排一个人来，或是有点转机的事出现的时候，真的一定要继续感恩，而不是忘记了这份爱。当人开始变得失去禁忌，变得小我深重，变得开始膨胀，凡事都从自己的角度出发，老天是会感知得到的，菩提心也会慢慢退转。不要觉得委屈、不公平，觉得不够，这就是怨老天。心境上打不开，所以觉得不是福就错了。福就是先接住差的，再接住好的，然后一点点更好。没有一个人一开始就是最高点，如果是，那也要往下了。好的习惯要继续保持，坏的不要再继续。状态被打破以后，伤的是自己。比如突然熬夜，突然生了重气，突然大起大落，突然用恶语伤人，这都是伤害老天给你的福气。所以要化要度，要一点点地把这个砍过去，顺过去。人为不可以控制的部分，遭遇人生大事的时候，一定要在平时修炼定力，才不至于散乱。因此不乱动才是日常最需要练的功夫。
一个家在任何时候，特别是上升期，只要不乱动，就能继续往前走。人只要越来越稳，就会平安无事。平安是福，岁月静好。有多少人能做到这几个字？如苏东坡说：人皆养子望聪明，我辈聪明误一生。唯愿孩儿于且鲁，无灾无难到公卿。此生平安健康有余，已经是大福报之人。一个人要学会让老天望自己，无论当下在什么位置上，把能量收回来，只和自己沟通，和天意沟通，答案就在自己这里。一个人的信息就是能量，这背后就是一个果报。越稳的人，其实越懂得深藏，不是他不能够分享，而是他明白，越沉下去，才有力量浮上来。就像摆脱束缚，走向自律的坚定，是摒弃物欲潜心内求的淡定，是无视世俗，尊重内心的笃定。生活越忙，越要告诉自己，别慌，别乱，这是老天要赐福了。稳住了心，才有未来的一切，才能逆转自己的因果。万物的纷繁变化，与心静的人来说并不相关，相反，心越安静，他们越向你靠近。你不追逐山，绿意却想办法靠近你；你不靠近海，心却时时清凉。谁能来打扰你的心？谁允许别人打扰了你的心？除非是你自己无法安静，老天的福气就要到了。能在忙碌中井井有条，不忘来路，能在人生中遇见各色缘分，镇定不乱，能在生命中取舍得当，懂得自洽，能守住道，回归安详，这样就错不了。有缘人，感谢你看到最后。如果今天的影片对你有所帮助，请按个赞给我响应，留下一句善人自有天助，祝福行善之人永远健康平安，拥有吉祥人生。还没有订阅频道的，请点击右侧的订阅按钮，与我们建立更深的连接，随缘加入会员，与同频之人共修福报，随喜转发，传播善知识，功德无量。